您是不是也觉得上了年纪，身体就像台老旧家电，时不时就出点小毛病，比如晚上翻来覆去睡不着，肠胃总是不舒服，或者一换季就喉咙干痒、酷酷嗽？如果你有这些困扰，今天一定要看完，因为解决这些问题的钥匙就藏在您家厨房那罐金黄色的蜂蜜里。我知道您会担心，蜂蜜不就是糖吗？外面假蜜又那么多。别急，今天的影片我不只要为纯蜂蜜平反，教您如何分辨真假，更要揭晓一个老祖宗的智慧。蜂蜜里只要加上一物，对付顽固咳嗽、改善失眠，效果能直接增强10倍。在进入主题前，如果您真心关心自己和家人的健康，请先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并开启通知。如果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请在评论区输入“身体健康”，这是对自己最美好的祝愿，也是对我们持续创作最温暖的支持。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区分享您的见解和经验。好了，我们马上进入今天的主题。这小小一匙蜂蜜到底有什么惊人效果？首先，我要讲的第一个，也是我觉得对现代人最重要的一个功效，就是改善睡眠品质，让您一觉到天亮。我们很多人以为睡觉就是躺下去不动，让身体休息。其实这个观念只对了一半。我们睡着的时候，身体里面可忙得很，尤其是我们的肝脏，它就像我们身体的夜班总工程师，趁我们休息的时候，它要拼命地进行各种修复工作，解毒、代谢废物，制造新的酵素，调节血糖，这些全部都是超级耗费能量的大工程。那肝脏工作的燃料从哪里来？就是从我们白天吃进去的食物转化成的肝糖原。问题来了，如果我们晚餐吃得太少，或者吃得不对，肝脏的燃料储备可能撑不到天亮，大概到了凌晨3、4点，燃料库告急了，肝脏一紧张，身体就会启动紧急应变机制，分泌肾上腺素这种压力荷尔蒙，它的作用就是硬生生的把我们从深层睡眠中叫醒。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总是在固定的时间惊醒，然后心悸、冒汗，脑袋开始胡思乱想，接着就眼睁睁的看着天花板直到天亮。这不是您失眠，而是您的身体在跟您求救。老板，我没油了。这时候，蜂蜜就扮演了最佳神队友的角色。它里面的葡萄糖和果糖是最天然、最优质的单糖，身体不需要费力消化就能直接吸收。在睡前大概半小时到1小时，您用温温的开水，大概40度就好，泡开一匙蜂蜜，慢慢的喝下去。这股温柔的能量会非常稳定的补充您肝脏的燃料库，让它能安安稳稳的工作一整个晚上。肝脏不求救，肾上腺素不来打扰，您的大脑就能安心的进入最深层的修复睡眠。而且蜂蜜还有一个更神奇的本事，它可以帮助我们的大脑制造一种叫做血清素的神经传导物质。这个血清素被科学家称为快乐荷尔蒙，能让我们的心情放松，感到幸福。一到晚上，身体又会把这个血清素巧妙地转化成帮助我们入睡的关键荷尔蒙——褪黑激素。您看这个过程多么自然，多么有智慧。它不是像安眠药那样把您一棒敲昏，强制关机，而是像一位温柔的催眠师，轻轻地帮您把身体的睡眠开关打开。讲完了睡眠，我们来看第二个惊人效果：调理肠胃，打造体内环保。肠胃是我们健康的根本，但现代人生活步调快，3餐常常乱吃，搞得胃痛、胀气、便秘、胃食道逆流变成家常便饭。您可不要小看这些问题，肠胃不只是消化器官，它还是我们身体最大的免疫系统，住了70%以上的免疫细胞。所以人家才说，肠道顾得好，百病不来找。蜂蜜在这方面就像一位肠胃修复专家。首先，对于胃部
很多研究都证实，蜂蜜有天然的抗菌成分，可以抑制大名鼎鼎的幽门螺旋杆菌的活性。这个坏菌很讨厌，是造成慢性胃炎和胃溃疡的头号凶手。蜂蜜喝下去会在胃壁形成一层天然的保护膜，缓冲胃酸对胃壁的刺激。所以如果你早上起床容易嘴巴苦苦的，容易打嗝，可以试试看在早餐前半小时空腹喝一杯温风蜂蜜水，温和的唤醒您的消化系统。再来，对于肠道，蜂蜜更是我们肠道里好菌最爱的顶级美食。它里面的寡糖是一种益生元，简单来说，就是我们肠道里那些益生菌的便当。您喂养它们，它们就会长得头好壮壮，繁殖出庞大的军队，把那些坏菌的地盘抢过来。好菌多了，不止您的排便会变得顺畅无比，连带的您的免疫力会提升，比较不容易过敏感冒，甚至连心情都会变好。因为肠道和大脑之间有一条热线，叫做肠脑轴。肠道舒服了，大脑就不会那么焦虑。接下来第三个功效，可能会颠覆很多人的想象，抗发炎、抗氧化、延缓身体老化。一听到抗老化，大家可能马上想到各种昂贵的保养品。其实真正的抗老是要由内而外。我们身体之所以会老，皮肤会长斑、长皱纹，体力会变差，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体内的自由基太多了。您可以把自由基想象成我们身体里因为新陈代谢而产生的一些小坏蛋。这些小坏蛋非常不稳定，会在我们身体里到处乱窜，攻击我们健康的细胞，造成氧化。这个过程就像铁放久了会生锈，苹果切开会变黄一样。身体长期的慢性发炎和氧化压力，就是所有慢性病和老化的开端。那怎么办呢？我们需要抗氧化物来对付这些小坏蛋。而真正的纯蜂蜜就是一个抗氧化物的宝库，它里面含有数十种来自植物的多酚、类黄酮等成分。这些成分就像是身体里的清道夫，可以帮忙中和掉这些自由基，保护我们的细胞 DNA 不被破坏，等于是在细胞的层面帮您筑起一道防火墙。讲到这里，一定有很多糖尿病或血糖偏高的朋友在冒冷汗了。阿全，你讲了这么多好处，但蜂蜜就是甜的，我们这种人真的可以吃吗？请放心，这个问题专家们早就帮我们想到了。答案是可以，但绝对有方法和条件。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迷思。没错，蜂蜜是甜的，但它的甜跟我们平常吃的蛋糕、饼干、含糖饮料里的精制糖是完全不同的概念。精制糖吃下去，我们的血糖会像坐云霄飞车一样，瞬间冲到最高点，然后又快速的掉下来。这对身体的负担非常大。而天然蜂蜜里的糖，主要是葡萄糖和果糖，身体能很快吸收，但因为它同时富含了我们前面提到的各种酵素、维生素、矿物质和抗氧化物，这些宝贵的营养素反而能帮助提高胰岛素的敏感度，让血糖能够更平稳地进入细胞被利用。近几年，一份国际性的营养学评论研究就指出，对于糖尿病前期或轻度的患者，适量摄取天然蜂蜜，长期下来反而有助于降低空腹血糖和糖化血色素的数值。重点就是两个词：适量和搭配。专家的建议是，每天的分量绝对不要超过1小汤匙，约5公克，而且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吃。您可以把它加在无糖的优格燕麦片里，或者搭配一把坚果一起吃，利用食物中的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它升糖的速度。当然，如果您是糖友，在尝试之前，最好还是先跟您的医师或营养师讨论一下，这样最安全。接下来第5个好处，跟我们的心脏血管有关，保护心血管，当个无灵感的人。
心血管疾病是我们台湾中老年人健康最大的杀手。蜂蜜里的抗氧化物不止抗老，它还能防止我们血液中的坏胆固醇被氧化。您可以把坏胆固醇想象成运送垃圾的车，如果它被氧化了，就会变得很黏，很容易粘在我们的血管壁上，久而久之，血管就硬化堵塞了。而蜂蜜里的抗氧化物就能防止这个氧化的过程发生。同时，蜂蜜还能帮助提升好胆固醇的水平。好胆固醇就像是血管里的清道夫，专门负责把血管壁上的垃圾清走。一来一往，就能让我们的血管保持干净和弹性。此外，蜂蜜里含有丰富的天然矿物质钾，这个元素有帮助血管舒张、稳定血压的效果，可以减轻我们心脏的负担。第6点，强化我们的免疫防护罩。后疫情时代，大家都知道免疫力的重要性，蜂蜜就是最唾手可得的天然免疫调节剂。当您觉得喉咙有点痒痒的，快要感冒的时候，赶紧泡一杯温的蜂蜜柠檬水或是蜂蜜姜茶，可以很有效地缓解初期症状，把病毒挡在门外。说到这个蜂蜜加姜茶，就一定要来特别分享一下，这也就是我们今天影片标题里卖的那个关子。蜂蜜到底要加上这个是什么？答案就是厨房里最常见的生姜。这2样东西加在一起，对于缓解咳嗽、润喉化痰，那个效果真的是1等1的好。这可不是我自己乱说的，这是我们老祖宗传下来，而且连很多医师都认可的食疗智慧。您想想看，生姜，尤其是老姜，它性温味辛，在中医看来有很好的发散风寒、温中止呕、化痰止咳的作用。简单说，就是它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去除寒气，让身体暖起来，同时能帮助稀释粘在我们喉咙里的痰，让它更容易咳出来。而蜂蜜呢，我们前面提过，它有天然的抗菌、抗发炎特性，质地又很浓稠，喝下去就像给干涩发炎的喉咙黏膜敷上了一层温柔的保护膜，可以立刻舒缓那种干痒想咳的感觉。所以当这2样东西强强联手，一个负责暖身驱寒，化解深层的痰，一个负责镇静舒缓，修复表面的黏膜，您说是不是天作之合？在这里，我教大家一个最简单又有效的蜂蜜生姜止咳饮的做法。首先，您准备1小块老姜，大概是大拇指那么大的一节，把它洗干净，不用去皮，然后把这块老姜用磨泥器磨成姜泥，接着把这些姜泥放到杯子里，冲入大概200cc 的滚水，然后盖上盖子，让它焖泡个5到10分钟。最后也是最关键的一步，等这杯姜茶稍微放凉，降到摸起来温温热热、不烫口的程度，大概40到50度左右。这时候再依照您个人喜欢的甜度，加入1到2小匙的纯蜂蜜，把它搅拌均匀。您一定要记得，蜂蜜绝对不能用滚水冲，不然它里面最宝贵的酵素和活性物质就被烫坏了，效果会大打折扣。这样一杯温润香甜又带点微辣的蜂蜜生姜茶，您可以在早晚各喝1杯。喝的时候小口慢饮，让茶汤在喉咙口多停留几秒钟，那种想咳嗽的刺激感真的会马上缓解很多。说了这么多蜂蜜的神奇功效，现在终于要来到大家最关心的部分了。到底要怎么挑、怎么吃、怎么保存，尤其是怎么避免买到假的。首先，怎么挑到一瓶真正的纯蜂蜜？我教大家几个专家分享的绝招。第一，看标示，产品包装上成分一定要写100%纯蜂蜜。如果写了蜂蜜、风味、糖浆之类的，那肯定就是假的。最好是选择有通过国家标准检验、有认证标章的产品，或是您认识、信得过的在地小农，这最有保障。第二，
看外观和质地，把蜂蜜的罐子倒过来。纯蜂蜜因为水分含量低，会流得很慢，假蜜通常很稀，流得很快。另外，纯蜂蜜的泡沫会很细致，而且会持续很久。假蜜的泡沫通常比较大，而且很快就消失了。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看结晶。这真的是最多人误会的地方。很多人看到蜂蜜底下有白白硬硬的结晶，就以为是糖，是坏掉了，就把它丢掉。那真的是天大的浪费。我告诉大家，这恰恰是纯蜂蜜的最好证明。因为蜂蜜里的葡萄糖在温度比较低的时候，很容易会结晶析出，这是非常正常的物理现象。反而是那种用果糖糖浆调和的假蜜，不管您怎么冰，它都不会结晶。所以下次看到结晶，您反而要开心，代表您买到好东西了。接着买回家了，要怎么吃效果最好？早上起床空腹的时候，用40度以下的温开水泡一杯蜂蜜水，可以清洁肠道，唤醒身体。晚上睡前1小时泡一杯温的蜂蜜牛奶或蜂蜜水，帮助您一夜好眠。切记水温千万不能高，每天的量大概1到2小时就非常足够了。多食无益，最后怎么保存？很简单，就放在家里阴凉干燥、晒不到太阳的角落就可以。它完全不需要放冰箱，放冰箱只会让它结晶得更快，变得硬邦邦，很难挖。另外，每次取用的时候，一定要用干净而且干燥的汤匙，绝对不能有水或口水碰到，不然蜂蜜就很容易变质。好了，朋友们，今天我们聊了很多关于蜂蜜的知识，希望能够打破您过去对它的误解。在影片的最后，让我们一起来快速回顾一下今天最重要的几个知识点。第一点，蜂蜜的6大惊人功效。它不仅仅是甜味剂，更是改善睡眠的催眠师，调理肠胃的修复专家，抗发炎、抗氧化的青春守护者，保护心血管的无灵感推手，强化免疫的天然防护罩，以及稳定情绪的快乐荷尔蒙。第二点，蜂蜜加一物，效果翻10倍。记住我们今天分享的祛寒止咳妙方：温姜茶加蜂蜜。生姜负责驱寒化痰，蜂蜜负责润喉消炎，两者结合是缓解感冒初期、喉咙不适、顽固咳嗽最天然、最有效的方法之一。第三点，糖尿病友也能吃，但有条件。关键在于适量，每天不超过1小匙和搭配随餐或与蛋白质脂肪同食，并且一定要先咨询医生。第四点，真假蜂蜜辨别术，记住3大诀窍：看标示，要100%纯蜂蜜，看质地流动慢、泡沫细，看结晶，会结晶的才是好蜜。第5点，正确的吃法与保存。黄金原则是低温冲泡，水温绝对不能超过50度，否则营养尽失。保存时室温避光即可，无需冷藏。亲爱的朋友们，它不是什么治百病的仙丹，但它确实是大自然赐给我们一份非常温柔却充满力量的礼物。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影片对您有帮助，请不要吝啬帮我们的影片按一个赞，并且分享给您所有关心的家人和朋友。您的一个小小动作，就能让更多人获得健康的知识。也欢迎大家在留言区分享您自己使用蜂蜜的小心得或疑问，我们一起交流学习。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